情书告白又有什么？到头来都是我自作多情吧。班长，情书，我还是想要告诉你。 曾经有一个人像我这样，这么这么的喜欢过你，把你当做他前进的动力。不好意思，你真的认错了。哎、我真的。 海盐与玫瑰，仿佛宿命会相遇的一对恋人，默契的不去过问彼此的过往，却可以轻易的将彼此照亮。